里头去拜拜，祈求平安。那对于我们国家来说，当然就是希望国运昌荣啦。那今年的国运签，各个庙宇也都陆陆续续的出来了，抽出来。我们先来看看这个国运签是南昆生代天府抽出来的国运签，据说是中上签了。那看他的签文是这样写的：君尔何须问圣机，自己心中皆有意。于今且看月中旬，凶事托出化成吉。哦，那这个签诗有一个典故，是讲宋文举中状元玉贞行路的一个典故的一个故事哦。不过如果说是签文哦，签诗的解说哦，大家可以再往这边看。只是呢，有网友眼睛很尖，他看到了藏头文。藏头文我们把它画出来，在这里你从左边看是凶于自君，从右边看是君自于凶哦。那这个是网友的解释，网友说凶于自君是台湾的坏事恐怕来自于君主哦。那君自于凶，君王来自于凶悍的人，看你要怎么解释啦哦。那当然，又有人比较苦手一点，他说：“好啦，这个王爷哦，这个抽出来的这个我们的南昆生代天府王爷也怕民进党查水表，所以改用藏头诗吗？因为如果不是藏头诗的话，你看这个诗签其实还不错，中上签。不过必须讲，我们还是希望我们的国运昌隆，没有人希望国运不昌隆的啦。因为这签诗不是安尼逼的啊，签诗不是安尼逼的。我讲这乱讲的吼，不是。这是对的，这是你看签诗的诗句嘛，吼。君你何须问圣旨，自己心中皆有意。吾今请看，哦，月中旬，凶事突出化成吉。这是啊，第你咧求的，咱咧求签是安尼嘛，吼。我比如伊今仔这是叫国运嘛，所以国运签，你看是表面的。假设你今仔你去求签，你去问啥？比如我要问姻缘，哦，姻缘。婚姻就对了，这是好的嘛。啊，来，我要问身体，我要问事业，拢无同，我要问财运。有可能你要问姻缘的时阵，都唔是逼这句，哦，可能是看这四句内底，看这个月来听，月中旬的月，来听。啊，问事业，有可能来听这里中，哦，听到这里。所以这签诗呢，每一个人咧逼，拢无同款。哦，你要问什么来表嘛？无同款。国运呢？哦，啊，国运呢，就是讲去年你会记得六十几签博抽了，拢博无得，博无过，对无？就是讲就加达三百多年来，唔捌讲抽签抽国运签博无的。这就是阮南昆生呢，大天父哦，校长干事嘛讲啊，讲就真高大唔捌安尼。所以去年你看个人就发生疫情，全世界大家哦碰碰影啊。对不？庚子年，你看卖啊！这你讲这卡合，咱即马一当后转来甲讲，是不是去年的博无签？蛮你甲看下呢？过去哦，你讲哦，这个蔡英文要当选迄当，对不？2020，嘿，伊抽的是迄、那个，这女皇帝嘛，出女皇帝嘛。嘛有准啊，那么今年呢，就是看起来啦吼，是中上签啦。今年就是讲台湾的国运呢，那平老平硬啊，安尼咱是大家殊荣刚上拢袂歹。所以今仔日呢，股票是开红盘，对，吼，大涨。会敢会一定就会准，未必然啦吼。大家也是爱拍拼，靠本人吃。你茫讲哇，今年抽国运签袂歹啊！哇、哦，总统哦，安尼带来好运，啊，大家都免赚到人吃，无可能哦。啊，是要吃爱家己赚哦，可能大家吼爱较拍拼嘞。国运签是互你做一个参考啦，买一个心安啦。哦，咱大家认真拍拼，啊，两岸会当逢凶化吉哦，国际局势对台湾会有帮忙啊。所以我们抽出来这个签看起来是好的哦，中上签，只是说中间可能解读的这个人不一样哦，可能意思也都不一样，还有你求成你问的事情是什么都不太一样哦。当然我们比较关注的是2021我们台湾未来，包括疫情啊、疫苗啊、两岸外交啊、经济菜价哦，这个跟小市民相关的到底是如何呢？前景又是如何呢？这个宋文举中状元玉贞行路，它其实是珍珠记的故事了。那珍珠记就是高文举跟他老婆就把一个珍珠剖成两半，然后一人带一个作为将来夫妻相认。那当然后来他因为中状元就被宰相
相中了，就硬要拉他当女婿，就甚至呢，他的老婆呢还硬把他那个原配呢拉来做成佣人，还故意把他头发剪掉，然后把他妆全部改变，让他认不出来。那后来他去告御状，去告到包青天那边，后来才把整个还破镜重圆哦。那这个其实如果以整个故事来看的话，就是中间会经过很多凶恶，但最后还是大于圆满的大结局。嗯，那所以呢，他其实牵丝里头也很明白，告诉你君儿何须问圣机，你不要去问那么多，也不要去想那么多，自己心中皆有意，你只要拿定主意往这个目标方向去做，这样一切就会逢凶化吉。如果你没有拿定目标，在那边三心二意，在那边每天东想想西看看，想说要抱谁的大腿比较好，想说看哪个局势我比较能够赚钱，那你越是想的越多，你的事情大概就越往凶的方向走。所以台湾的局势也是一样，我们现在全世界都在抢疫苗，所以你也不要啰嗦，我们就是要去抢疫苗就对了，赶快去把疫苗抢回来，就不要去考虑什么其他政治因素，其他什么东西都不要去想。然后呢，美中之间的关系，台海之间的局势，不要啰嗦，我们台湾就是秉持着什么样的状况对我们有益，我们就往这个方向去做就对，是对台湾有益哦，不是对特定政党有益哦。嗯，然后这种想法的话，一个大公无私的想法，当然国家就会逢凶化吉。那如果你每一个都是想着自己怎么样才能够获得最高利益，抱歉，那到最后可能就会自食恶果。嗯，其实国运签呢，不只是我们的南鲲身带天府，其他有很多的庙宇都陆陆续续有抽出来。可是很有趣的是哦，你可以看到新港奉天宫以及北港朝天宫哦。不约而同都抽到相同的签诗哦，那可是解释不一样，就像刚刚说解释不一样，包括在新港奉天宫，他就认为这个是上签，然后呢，北港朝天宫解释说是中签啦哦，就是中等的一个签运。那他的签文是什么呢？他签文是有心作福莫迟疑，求名清吉正当时，此事必能成会合，财宝自然喜相随，听起来还不错啊。其实哈。上庙宇或是跟神明求签，求的是什么？心安。嗯，那最后能不能成功，成事在人啊。嗯，如果说你抽到上签，所以我很怕去抽签。现在部队要演习之前，人家你妈去抽个签，会不会上签？会不会大吉？我就说我去拜拜就好，不抽签。所以很多部署说，你为什么不抽签？我说因为哈，如果抽到上签，我松懈了。嗯，没问题啦。嗯、送啊，这个很爽啦，没事。那就要出事。对，那如果抽到下签，怎么办？这出去就要倒大霉了、所以说，所以不要抽签最好。嗯，我只要跟神求好以后，然后我就好好去做所有的事情，预则预，不预则废，我就准备好了嘛，所以就会好。那所以这些签抽出来，最厉害的其实不是签呐、你只要能够抽出来都是好事，最怕是抽不出来，那就很难过了，那老天都不敢给你背书啊。那就很难过了，所以这次抽出来了。其实我讲哈，解签的人很重要。我讲一个小故事给大家听哈。曾经有一个员外，他对一群人非常的好，人家送他一盆牡丹花，那个牡丹花很漂亮，开得很灿烂，他就把它摆在大厅里面。这个牡丹花的角落少了两片叶子，后来人家看他说：“你完蛋，你得罪了这个人了。他送你一个花，富贵之花，少了两片叶子。”他说：“那会怎样？”他说：“不就是花掉两片叶子会怎样？”他说：“这很严重他让你富贵不全一个富贵的花掉两片叶子，富贵不全，他就很生气，你知道，就把这送花找过来说：“我待你不薄，给你赚这么多钱，你怎么这样害我嘞？”他说：“员外我找了整个花市，只找了这一盆花送给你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你要害我？不是，这个花的边边少两片叶子，因为我要让你富贵无边呐。”哦，不是，你看这个解签的人是厉害，话是人在说，所以我说努力做事，我们要让这个政府哈，你不要因为收到上签、中签、下签，至少比去年不中签好了，没有签。有钱好好做，有钱好好努力，以所有中华民国人民的福祉为依归，不要有私自政党的利益，我觉得这才最重要。是，不过我们不是迷信啦，这个命理师的确有讲了，说两个妈祖庙，两座妈祖庙抽出来同一支签，真的很少见非常少见。这个命理师说，有可能可能是在提醒当权者，可能有人会假传圣旨，或者是借位化身。扰乱朝纲秩序建议这些人在端午节前要安分一点，否则今年年中过后恐怕就会被淘汰。那他意有所指啦。